点可爱的表情。Oh my god， 到底想干嘛？请叔一起一起到我家楼下，写个告白都说的结结巴巴，还有那些累人的话。救命啊，别折磨我啦，出门收到卡来信一大把，你是想怎样啦，还来不及说话，心里对你已经彻底膜拜啦。阿叔啊，求求阿叔啊，不要吧不要吧，知道啦。哎呀，你说啊你说啊，你说的话祝他都笑啦。大叔啊，哎哎大叔啊，这就趁大表不会被骂。哎呀，你说啊你说啊，用恋爱公式解读的话，幸福会不会欧巴？阿叔，下三个愿望，第一个愿望就是希望世界都和平，第二个愿望就是计划升职加价。Oh my god， 到底想干嘛？情书已经寄到我家楼下。写个告白都说的结结巴巴，还有那些累人的话。救命啊，别折磨我啦，出门收到卡来信一大把，你是想怎样啦，还来不及说话，心里对你已经彻底膜拜了。大叔啊，求求大叔啊，不要吧不要吧，知道啦。哎呀，你说啊你说啊，说的话术他都笑啦。大叔啊，哎哎大叔啊，难道这就惩罚表不会背吗？哎呀，你说啊你说啊，原来爱更是解读的话，幸福会不会欧巴？拜托 我不要康乃馨，我要棒棒糖。先生，我知道了。什么打折？大叔啊，哎求大叔啊，不要吧不要吧，知道啦。哎呀，你说啊你说啊，你说的话祝他都笑啦。大叔啊，哎哎大叔啊，难道这就成大表不会被骂？哎呀，你说啊你说啊，有恋爱公式解读的话，是不会不会欧巴？谢谢李叔，谢谢 baby。